南投县以农立县，也有许多丰富的农特产品，但目前台湾面临人口老化以及高龄化社会，农村也面临青年人口外移等多项问题，导致农业缺工相当严重。为此，于是乡农会为协助地方解决缺工问题，因此特别邀请植保及业者在投射村进行现场操作。啊，今天专工邀请咱所有班长吼，包括行政班长吼，啊，长泽大哥、刘姐吼，咱家很多，咱家很多拢是咱农会这边在地的农友啦吼，嘛在地咱家，因为咱拢种过菜瓜，知影讲，其实咱菜瓜即卖咧收成时阵，挂着真艰苦啊。啊，毋过伫挂进前，咱有真侪时间，咱需要针对咱的后面嘛好，菜瓜部分嘛好，咱有需要第一项喷药啊。第二项，咱有可能需要喷着酵素，吼、哦。第三项，咱可能有一株啊，咱需要喷洒的一些，不管是肥料、酵素，种种拢不管吼，都一项拢好。咱希望讲借着这个机会，吼、哦，予大家演示着讲，咱这三台机械，吼、哦，咱这三台机械对咱来讲吼、哦，未来希望讲有重要性。啊，今仔上课毋是讲叫大家讲，真诶看一工，咱就随来买这台嘛，无叫大家买。有啥因为这台机械，恁若家己种一分地、三分地、五分地，一架当。买一台，讲真诶，无一定会好啊！吼，即咱无摆诶，吼啊！即反正爱打爱打红龙科技，黄龙农业吼，咱先同恁讲，无一定会好。为虾米？咱即主要是讲未来，咱希望讲培养着咱在地吼，因为咱在地真侪少年仔吼，未来咱即少年仔像哦，咱诶总富盛大哥因吼，哦富盛兄吼，因即富盛兄因即伫普通时间内底人捧场，啊，我捧场了后，无闲结束了后，像咱即个时阵来啊。现在开始准备攀产，过来种落了，因就较无工课，较无工课的时阵，正常咱副总大哥吼，拢会去日潭吼，去摆下顶斗个摆下着吼。啊，即摆就是若甲爽会使，咱若有机会，咱会用买一下这個，甚至于落去思考这個，咱会用当斗喷药啊，因为外口喷药的费用嘛，无讲真悬，一分地拢差不多伫300块左右啦。我所听到的行情好像比较接近在这个部分啦，对吼？应该差不多安尼。啊，咱若邀请人来，咱会用。慢慢训练几个少年仔吼，针对咱头城嘛好，东港嘛好，五城嘛好吼，咱真侪所在需要应用这类喷。理事长也指出，以往都是人工喷药，但随着科技的进步，不论是平面或是山坡地，都能够有效的解决。啊，这对于我来讲，这喷听讲啊吼，会足省。吼、哦，到底有啥物较省吼？连个请因来咱做一撮睡眠安尼啦吼。因为包含啥？因为其实大家一直在想讲种青仔，我今仔种青仔来像较无怪啊吼，其实我中间种这个原因是因为只有两个所在地形，一个地形是咱别看到的这个平的所在。嘿，以前这个机械是平的所在，我都喷，啊，不过拄到背景的所在，咱就无法度震动，无法度喷啊。啊，不过今仔日中间种只是讲，因为即卖的因的内容吼已经改变了吼，因的内规的层次已经改变了吼，除了平的有法度喷，像咱啊表面这款，加起哩。吼、哦，即若咱人工咧喷，尤其若种青啊，知影即若要做，甲牵油啊线，牵到布油线布到唔顶去，即做油啊吼，原来真够工啦。啊，不过即摆咱若假使讲，透过因即台机械飞咧去哩，吼、哦，即大片安尼，十分钟就油啊喷好啊，伊就无咧飞到顶来吼。所以我相信对大家应该有一撮帮助。种菜瓜种几架，即摆差不多是70架呀，吼、哦，60-70架，70架你若一分地喷一轮安尼，若拢总安尼做一间咧喷安尼。你看一分地若300块，喷一届你看偌侪钱？吼、哦，一架当就已经爱3000，十架就30000，吼、哦，60-70架是喷一届几十万，所以对咱来讲应该有一定的收入的帮助啦，吼、哦，所以这点重点是这啦，吼、哦。在地农民也表示，以往撒药是相当大的困扰，费时又费工，也伤身体。如今有新科技可以协助撒药，在各方面都节省许多，帮助很大，能够让我们了解新的科技对我们农业帮助。有这么大，撒药这一方面呢、啊，因为我们本身年轻人，我们不大喜欢撒农药了，而且这个撒药是我们很大的一个困扰。你不撒，就农作物没办法收成；要撒的话，对我们身体也是很损害。这个能够帮助到我们对药方面的处理，效果很好，很大，效果很，它省力了，还有成本的节省也蛮大的，要半天。喷药要半天，要两个人，嘿啊，你这样几分钟、十几分钟就起来的话，对我们节省还蛮大的，人力省。我觉得这样效率真的是好很多啦。其实之前都看到频道有人在飞，那刚好这次有机会啊，我们就是过来看。那其实这样看的话，其实它的那个
效率真的是好很多，跟一般的话真的是差多少哦？哦，差很多哎。其实以前制作业来讲，其实差多少？像其实以前制作业来讲，其实它这个就轻松很多。对，那我们一般的前置作业喷洒农药，前置作业其实很麻烦的，所以我们还要农机啊，有一些东西还要准备，然后配药。其实它这个来都把前面的那些都已经简化掉了，所以其实是。可能原本三个小时的工作，可能一个半小时以内真的就可以完成了。对，这边可行啊，因为其实我们这边盆地本身其实就以这个来讲，应该是很，它是一个很稳定的东西。对，所以说在我们这边实施的话，效率应该会更好。对，丝瓜，因为它有都是那个丝瓜架都是平面的，所以它飞起来的稳定性啊，其实看它这样操作是真的差很多。有，我有体验啊，它跟我们一般的空拍机还是。它的还是稳定很多，因为我，有拍过那个飞过那个空拍机嘛，所以那个跟这个我操纵的感觉就差很多，这个就真的很稳定。县议员王楚楚表示，农业缺工非常严重，尤其乡下地方人口流失严重，从事农业的人也非常少，相当感谢农会的用心，引进新科技，希望能够利用智慧农业来协助地方解决缺工问题。咱是地乡农会哈啊，来结合着咱的即卖科技哈，啊来进着一款咱的植保机哈，啊当来就有这样子哈，啊来解除咱的迄滴咱的农民哈诶人工的问题。啊，因为这样子会当佫较喷着咱的，一般咱的青啊哈，拢是伫请咱的人工的。转移的时候都是利用高柱哈，啊，就往下往上冲哈，啊，这样子迄车啊的农药吼，拢喷到真尼啊远啦吼，啊嘛感觉造成有时咱的过路人吼，较尼啊无方便吼，啊感觉迄药啊拢会喷到规个面，啊即摆用到咱的植保机吼，会当吼，用减少咱的人力吼，啊嘛会当吼飞去到咱的迄高空吼，啊来喷洒，啊嘛会当减少到足侪咱的人工的问题，啊嘛会当喷到咱的其他农作物安尼，啊会当减少咱的一寡人工啊，是讲咱的人力的成本的问题咯。咱甲咱减轻安尼，哦，咱迄滴向咱的农会吼，啊，听到咱这款的业者吼，啊来示范予咱的农民看，啊，甲予农民感觉讲哦，这款的机器吼，真正适合吼，啊，再看咱的农民的需要，啊，如果有需要话，咱再来请甲业者吼来配合安尼。业者指出。现今的科技进步，不论是农药的浓度，或者是喷洒方式以及均匀度，都能够有效协助农民克服以往的各种问题，不但能够减轻身体的负担，也可以更有效率的工作。我们今天带来最新的那个植保机，然后带来给鱼池乡农会，鱼池乡农民了解，说现在有新的科技帮忙辅助喷药，它可以有效率的喷洒，降低人生喷药的那个危险性跟风险，所以基本上我们提供现在新的科技给鱼池乡的在地农民，他有更好的施作环境，然后也可以更不错的那个生活环境这样子。对对对，所以我们就会特地带植保机来给大家了解说，如何是有效去喷药，然后又可以减轻身体的负担，重点是减轻身体的负担，因为喷药来说对于农民都会有很大对身体的负荷是很大的，对，所以很多人很年纪一到一定的年纪就会需要退休了，但是植保机是可以做长久的，因为我们第一个是远离农药，第二个是照顾身体，对，就是避免说农药过度的接触，第三个是可以减少药量的使用，因为植保机可以精准用药这样子。以现在新的操作的方式的，其实就跟我们现在日常骑机车的概念是一样的，所以基本上你只要会有使用手机跟骑机车，基本上这种机器你都可以会比较简单的去操作的。因为我们现在植保机不仅仅只是平面的使用，我们现在因为有先进的技术，所以连山坡地的喷洒都可以有效的去克服，所以避免说人工走山坡地在喷药的时候会有那个危险跟风险，避免说下雨天过后又要山坡地施药，会容易有跌落山坡地的问题、危险问题、危案问题。总干事也强调，鱼池乡地区有许多农产也面临缺工问题，因此引进智慧农业是能够有效解决缺工问题的。
今日阮溪地梁黄龙会专工邀请到黄龙科技吼来遮看到阮这空拍机的部分，就是植保机啦吼，空中喷药机。你现在看到我们后面吼，可以看到很清楚，就是我们空中喷药机的部分。为什么农会需要推动这个？因为第一个，现在农业缺工问题非常严重，未来在我们在喷射喷洒农药、肥料或者一些比较酵素的部分，可能会造成人力不足的问题。那呢，这个机器其实它的功能性蛮强的，十分钟呢，它可以喷洒七分的农地，所以呢。它的效率上会远远超过我们人力的范围，因为我们人力喷洒可能一整天才可以喷洒七分的农地，但是呢，机器的部分呢，它可能十分钟就可以替代。所以呢，我们专程邀请我们在地的农民农友来这边，可以做这个部分的观摩跟学习。我们也希望说，未来我们在地的年轻人可以针对这个部分，也可以从事代喷农药、代喷肥料，或者是代喷酵素的工作，因为他这个也相信是未来新的一个趋势的一个工作机会。理事长也表示，这次特别邀请业者前来现场操作给农民看，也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可以解决农业缺工长久以来的问题。我们利用北区哈，都是意思什么香菇、红茶、兰花，还有夏季蔬菜。啊，现在所有农业所面临的问题，都是农业缺工的问题。所以咱今天是特别哈来引进这个智慧农业啦。其实以前的植保机刚才在喷病的尔，现在植保机进步啊，咱的斜坡、咱的地形，甚至咱的槟榔园，吼，只要你有山坪的所在，拢总会使来用植保机来喷药啊，所以安尼会使减轻到咱农友的迄个工钱啦，吼，现在农业缺工真的是真严重啊，所以讲，你若会使用这来喷，第一紧，第二省钱，第三省工，咱希望借这样的方式，哦，智慧农业带入我们鱼池乡，让我们鱼池乡的农民可以赚更多的钱。其实哈，植保机我体验过好几次，那其实我好几年前体验过，但是它的稳定性没有像现在这么高。那我们当初跟厂商接洽的时候就是讲，伊这边稳定性就管了，还有屏蔽的功能就是讲，以前你植保机你若操纵的不好，你边啊就弄到树啊，啊，这边你伊有一个雷达。离树外较近的，伊家己都会停起来，所以讲会使减轻着讲植保机的损耗啦，吼。啊，咱边啊有树外有槟榔桩，遮个园嘛，拢总会使来用植保机来喷咱的农药。希望讲借安尼方式，会使予咱的农药伫喷洒时间会使搁较短，啊，甚至你甲人的接触较少，咱嘛会使对人的健康，对咱农药的健康嘛有帮忙。总干事王维文也表示，透过这样的方式可以看见，不论是时间成本、人力成本都有明显的提升，对于农民的身体负担来说也能够减轻许多。咱理事长甲上甘农淘汰几下，看未来咱的农业是愈来愈欠工，咱希望讲借由有新的这个智慧农业引进，啊，让大家会使减省工钱，这第一点，减省。省工就是省钱啦，哈，啊，就会使吼，大家会使赚到较大的利润。啊，过来就是讲，其实是那个这种植保机，其实已经足久啊，已经几啊年啊，但是到即摆的技术愈来愈成熟啦，哈，愈来愈成熟。因为以前吼，只要你边啊若有树啊，啊，伊会去弄着树啊，啊，你若有槟榔桩，伊可能嘛真歹起来喷。啊，即摆咱这个伊即摆技术愈来愈好，啊，所以讲咱这个。因护理吼，在甲咱讲吼，其实只要予伊一片空间，伊拢会家己去设定，家己去走，啊吼，你一分地内底，大家拢喷甲足均匀的，大家会烦恼讲，安尼喷来是毋是会袂均匀、袂均匀啦吼？其实我去看过几啊间伊的电视啦吼，伊是对面顶喷倒落来，啊对下骹佫用一条水叶面甲叶背，其实拢喷甲真均匀啦。啊像他刘经理讲的，其实你甲看伊在的农药无济，所以讲伊浓度较悬。即啊，嘛使生咱的农药，所以讲，咱希望讲引进者啊，让大家来了解，讲未来咱会使用智慧农业来做咱的喷药，佮像上甘讲的，就是喷农药嘛是增强身体啦。啊，咱希望讲借有这个机会，会使介绍予大家熟悉，啊，嘛会使予咱在地若较少年的有想要投入，会使来买一两台机器，啊来甲大家斗喷啦吼。啊，咱希望讲未来咱桃城这边会使。农村面临人口流失，更严重的是农业缺工问题，因此如何引进智慧农业是一大课题。王秋实议员感谢农会的用心，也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能够减轻农民的负担，解决缺工问题。民视新闻邱平义专题采访报道。